life, winning with instant harassment. He sees a hole, he goes for it, he gets in there, he does the damage. I don't think MMA is that different. He's just a Terran version of that. Do you think, Rotterdam, in this series, we see MMA do any cheeses, do any all-ins, anything like that? Yeah, definitely. I expect more than one, actually, throughout this entire series, especially because once more, what I just mentioned, I don't think he has prepared a whole lot for Zerg. Like, playing against Zerg in this tournament would mean for MMA that he would have had a remarkable run regardless, and that is exactly what happened. He has played, he has made it to the final without playing against a Zerg. Then you definitely do want to bust out something crazy. I also think that life is going to play a little different because, I mean, Teja is just an absolute monster when you let him do whatever he wants to do for the first three command centers, and then you don't want to play against Teja in a certain phase in the game. And I think that's why life was... thinking a lot of outside of the box. I think this series we're going to see life a little bit more straightforward, and I think MMA is going to be the crazy one. It is time to start the finals. Let's make some noise. This is the 2014 WCS Global Finals here at BlizzCon. Red Eye, let's bring out those players. Ladies and gentlemen. Okay. What are you doing to me, baby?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the 2014 WCS Grand Final! Oh yeah, it's here. After a very long year of StarCraft II, it is time to crown our StarCraft II World Champion for 2014. Our first player... Steady. Our first player... is a GSL champion, a 7 times champion of Premier Tournaments, and has disposed of every favorite player on the way to the Grand Final. Please welcome StarTail Life! Likewise, on the other side of the bracket, having disposed of fan favorites, tournament favorites, former GSL champions, he's here at BlizzCon to conquer again. Please welcome Team Acer's MMA! To give you the pre-game upsets and predictions, let's go back to Tasteless and the boys at the desk. Well, guys, it's now time for the map selection. It's a best of 7, so we don't have any maps that we are vetoing. So we will see what they're going to be picking here. I think the biggest in the order in which it's going to be distributed. I think the biggest thing is that Foxtrot Labs and Catalina, the most often downvoted ones, will more than likely be pushed to the late stage, unless the players have a plan. This is interesting. We have Deadwing picked first here. Yeah. That does kind of surprise me, because I think Deadwing is one of the maps we see vetoed most often in general, so as well, definitely next to Foxtrot. So I'm surprised by Deadwing as first. Well, what do you think, Moonglade, as a Zerg expert? Yeah, it can be a pretty messy map for Zerg, especially if we see... I mean, there's a lot of shenanigans. The tanks. The tank drop. I mean, it's something you always have to deal with. You got to get rid of the debris very early on in the passageway. But, I mean,
maybe he just wants to get rid of the bad maps first, you know? Whoa. Just take those. Maybe he has a secret strategy on that map. Wow, I love how these are the first three. Yeah, this is. This is upside down from what I thought. Yeah, these are the three most downvoted maps. Yes. I mean, everyone has some complaint no matter what the matchup. Now, we have Life choosing Deadwing and Foxtrot. He's got to have some sort of plan. I mean, this is the guy who was going 10 pool speedling against Terran that no one else has still ever done. Yep. These are very, very interesting maps. Maybe he's got a few special strategies in store stylistically, you know, some kind of all-ins that he thinks he can time well, or he's obviously he's done a minimum of studies here. He's looked into MMA's game, and he thinks on these maps, he kind of know what MMA is going to do, and yeah, he's just going to try to surprise him, maybe. All right, guys, it's on. Our players will go to the soundproof booths. This map pool makes no sense. It makes no sense. They're going to go to their booths now. And, yeah, as you were saying, Day 9, the map lineup is so weird. Antithetical to how we'd think a Terran and a Zerg would pick their maps if they wanted to win the most important tournament of the entire year. Yeah, well, I guess each race is going to choose the map that the Zerg is one of the other races wants to veto straight off the bat. So it kind of makes sense that we're seeing, like, oh, it's Foxtrot Labs. Obviously, Terran doesn't want to play that map. So, yeah, it's kind of an interesting map selection there, I guess. What about Deadwing? Deadwing. Well, I think Life just has a plan. Yeah, he must have some strange build-up his sleep. We already saw them do this in the semifinals. And throw his opponent off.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2014. Welcome to 2014 years. 没有意思啦 我的标打断 StarCraft 2 Land 打 啊 我 WCS 烂套你烂套了不然怎么样 StarCraft 2 World Championship Series Global Finals. Oh, nice, oh, nice, oh. And the Castle Soberash and 在我旁边的是大家好我是Clary Rush没关系那个导播再给他一次机会他已经练了大概快两百次还是没讲好有啦有讲好刚刚突然消失增加大家困扰等一下我想先问一下就是你说 我记得你有在PTT上面推文吗？没有，我觉得赖不一定。神谕测试是什么？我说神谕测试。你说神谕测试是？身为虫族的玩家，我一定会支持唯一进八强的虫族。这种事情还需要想吗？你神谕测试？我从来不会背叛我自己的种族。让我去翻一下我的。你的神谕测试 innovation 跟 天下。我有我自己的一个自尊。身为虫族选手，我们有虫族的自尊，虫族的自豪。你没有一次是预测赖不会。I am prepared. 你的，你预测上，我们已经准备好。你预测上会。 Swarm is coming. 没有这种事情嘛？不是啊，所以你这场你会预测 Life 赢？等一下，现在我看完那个阿托西斯猜谁赢？啊，没有阿托西斯不在这，是不是？我想说阿托西斯猜谁要猜对面的。好了，不管如何，我跟你讲，我认为。你认为掉了是？我认为。你认为掉了是？ 我个人会认为啦，我心里会比较希望 Life 赢，可是我觉得 MMA 是比较有优势的，根本就是模棱两可。没有，我认真的，我觉得 MMA 有优势。你在跟我开玩笑啊？如果这个是赌身家，我就 all in MMA， 认真的？假的？完全来乱。好，真的，因为我觉得刚刚打完一个翻战之后。 那个，请一下那个 PT 赌盘在特别为收贝开一个赌盘，好不好？没有，赌身家。刚刚一个翻战打完，那个我相信 Life 的战术已经使用的差不多。为了打爆太甲，他已经使出了浑身解数。但是问题在于 MMA 其实是没有办法，就你只看这几场去针对他很难呐。对，因为你一下就那个啦，一下就上场啦。哎，不过我觉得其实如果还有针对虫族练习的话，其实有一些地图我真的觉得对于人类来讲打虫族是很有机会的。例如说我们看 Innovation 打兽的那个 GSL 冠军赛，我觉得很多地图，例如说第一张地图的一个死亡秘诀之一，那张地图的一个奇葩点位会让虫族非常非常的困扰。那张地图我认为 MMA 就很有机会。 在那张地图上面采用一些
特别的战术。而且那张地图人类胜率真的蛮高的。对，那其他部分我觉得就要看 Life 的一个，因为刚刚毕竟也是打满五场啦、啊，我觉得真的是。我相信 Life 的战术已经是使用的，已经不过 你的战术是怎么在下面放二块？不过单以气势而言， Life、单以气势而言，我觉得 Life 的气势是强的。可是我说真的，他打 MMA 打那个 Classic 的时候，其实也是打得非常好哦，真的打得非常好，也是有点在虐，有一点点、啊、对，那我觉得等一下这场比赛还是。我觉得等一下这场比赛，毕竟因为不是打神组啦，打的是虫组。对对，那我觉得 Classic 的一个表现也让我有点出乎意外。NI 有很有可能他练完 TVP 的时候就在练 TVT 咯，就完全没有练 TVZ 哦。对，有可能完全没有想到 Life 会晋级哦。心中想说，人家会跟他讲说，听说冠军赛的对手是台甲。台甲。对对对，真的，这其实真的大部分好像大陆五个赛品全部都预测台甲会晋级。蛮毒的，真的蛮毒的。怎么会这么雷？真的是我跟你一样、啊，让哥的一个预测，跟你一样雷，带领大家走向一个光明的大道。对，光明的大道是哥这场绝对不会猜错了。所以你猜的是最后 final call。我必须要说，这两位选手，如果你在开赛前你预测。谁会打决赛？你绝对不会猜到这两位选手。没错啊，因为他们所有职业选手猜，所以这两位真的很难猜。哎，这两位真的有够难猜，说多难猜就多难猜。不过我们先报一下点位好了。啊，开始了吗？对了对了对，我们现在看到荧幕上这位正妹。哦，哎、他昨天也在。哦，真的假的？昨天也在。好了，你都买票了吗？两天都要去啊。好，在那边左下角七点，蓝色的虫族 ，Life， 黑马绝对是黑马。Life 真的是 EP 真的是黑马，很黑很黑的马。好，哇，这个点位啊，左上角红色的人族，我们 MMA 黑马，这也是黑马，没有人预测他会进来，到处都是。跟我开玩笑吗？大家都一直说我不敢预测，我现在就跟你预测，我已经说了 ，MMA 会拿冠军。我觉得 MMA 会拿冠军。完了完了，我原本想要预测 MMA 的，看来是没什么希望了。Yeah, 而且这也是他的这个图表还写说 Best of Five 是什么意思？让哥好好的跟你们讲解一下英文的一个部分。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our 不要闹。现在是 Final 一个决赛是 Best of Seven Grand Final， OK？ 他哎，你觉得 Life 这张图这个点位的话，他还会很难打，非常难打，非常难打。这张地图。虫族输了就要被推到脸上了，而且重点是他不会直接推脸上，他会在下面架这种奇葩位搞你，那真的是很令人就是。所以这场 Life 应该不会再打裸山了。哎、欸，其实还好啊，因为其实我觉得这张地图你还是可以打裸山、啊，还是可以打裸山，还是可以打裸山啊。但是我觉得你打人类打裸山有点，他刚打有点我知道我知道，但是他应该是针对选手的一个开局、嗯。你遇到死神开裸山，你这个会被闹到。因为太假好像很少，那 TVT 也都很少。对，没错、哦、所以其实这个，我觉得开局啊，他这边的话，这就完全是一个简单的一个应对，对，完全防御，對完全防御，稳稳打。我觉得这个开局是比较正确的啦，因为毕竟在第一回合，而且 MMA 在前面是没有打到虫，哎、欸，有吗？十六强好像是打虫族的。十六强打，你干嘛问这个令自己尴尬的问题呢？没有，我在问您呢、啊。十六强因为邦本那个 MMA 部分是在上半场，不是我的。对，那我觉得这边的话，其实还是看一下。但是我印象中 MMA 打虫族，他其实他的打法是非常非常的多元的。我跟你讲 ，MMA 打虫族胜率是最高的。他的打虫族，他的胜率非常非常的高。对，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一块是很他的 TV 是他最强，果然是死神开哦。其实我觉得 Life 会打。开甲他敢裸山，最主要是因为他一定在赛前有好好研究过。那他没有研究过 MMA， 他一定就是直接正常开。对，没错，应该会是正常开。而且因为其实老实讲，他研究开甲就饱了啦。因为其实决赛 MMA 打 Classic， 其实很多人会认为 Classic 会赢，因为 Classic 在确实有的时候打人类是真的是一把罩。真的，而且我相信 MMA 现在也很慌张，因为没想会是打虫族。他应该也是研究想说十六场打完再也遇不到虫族了。这个看起来隔壁这个选项、看起来好像嗯，什么？对，感觉应该这个应该
这个如果没有意外的话，应该这个决赛塔是 TPT 了，对 TPT 了。好，果这两只狗，好，这边应该是要接火车了。哎，这一定是接火车啦，因为毕竟打的是重组哦，他没别的选择了。不一定哦，他可以接你哦。没有，他就算要出你哦，还是要走火车。舅舅，哎呀，舅舅老残球。对，一个失误啊。我觉得这样，虽然说没有很亏，但是心理上会不舒服，不舒畅。对，这种是难免的，这种是难免的，对，这种事情是难免。对，但我觉得没关系，这一支公兵，我觉得其实对影响都不大。毕竟你都出死神了，一支也没赚到，对于 MA 来讲也会觉得不舒畅。他真的，他哇，三矿放，可是这个三矿的位置，这个位置是必须要守的，没办法，你无解。那你这边的话，就是只能把虫害往外扑，然后尽量就是不要让对方压过瞭望台。这张地图其实关键是瞭望台，尤其是两边是一个垂直进点的情况底下，瞭望台是关系比赛的一个胜负。可我觉得垂直进点重组真的太困难，这样子真的太困难，因为他上了瞭望台，那个坦克一压，你的三矿就要弃守了、啊。不然的话你的公兵会是被白红。对，身为一位重组玩家，我只能说这张图，根本来乱。这张图。哦，因为通常会变掉啊，这边是 Bezos。这张图没有，他是不是改了？他听到你说的啊 ，BO7 有没有？对 ，Bezos Seven， 这是必须的，对，这是必须的。好，这边看起来的话，打了一个出奇的一个前压哦，那看起来是有机会。这边选择升级的是维京战机啊，那他应该就是，所以这边是要控图了，要控图了，对，想要控图。他压制你虫害，然后空中制空权要拿到。对，那这边后这张地图，如果人类要打优势的话，就是要前期看要不要直接出坦克来做前压。但是目前看起来，我觉得他有一个打法，目前看起来好像没有这个意图。下一票哦，战狼。战狼要来了，可是这边 Life 已经有在防守了，他也知道虫害尽量往外扑，还是很困难，他的瞭望台应该还是会被压制。这张地图的一个虫族必须虫害一定要扑得很迅速哦，所以一般两张地图我都会建议最起码出到五只的后虫，对，五只的后虫，那你铺一个虫害才会比较迅速，而且可以广泛的涵盖你的一个三矿上面的一个位置。不过有点，这边好像 Life 还是在要用毒爆狗来守。他还没有看到，我觉得这个地方是 Life 在侦查上来讲比较小，比较稍微没留意到。不过因为有放毒爆虫草，而且有放地刺，有一个支点的情况底下，我觉得他在守这样子的一个进攻，我觉得还是没有问题的。公兵的数量已经补到48只，我们看真的要积极要完成这一波，很关键，这一波非常非常关键。没有守住的狙击好像是废话，对，但是就是这样子。这个地是放哎来了，不过还好这边，不过刚刚后虫放完虫胎流可能没有能量，那现在这边毒爆在变，然后毒爆够多，要有第四稍微迟发。毒爆在变，可是这样子第四要掉哦。对，第四要掉了，要掉了，第四哎呦，毒爆来不及了，毒爆来不及，来得及，来得及，毒爆。哦，哇，没炸完，没炸完，尴尬，这个可能人生陷入窘境，这个是完全是一个侦查的一个问题，完全没侦查好。但是这个小款被站住，反而被利用，反而被自己的建筑卡死了。没有，这边一个哇，这张直接卡在这建筑学中间了。哇，不过还好，这个位置我觉得这个部队量应该是会。应该是会被打残，会被打残，但是可以守得住，因为这个是一台医疗艇的一个部队量是没问题的。哎，没有继续接吗？我觉得继续接的话，同族很痛苦。他这边没有继续接，我们看，我觉得是第一时间毒爆出来炸太多了，那一瞬间可能操作上来讲是有一些失误的哦。狗啊，我的天啊，狗啊，快来啊！对，舅舅，其实赖福现在补工兵哦，赖福现在在补工兵。对，其实这边他应该是确定守住，因为他认为对方没有再顶过来，应该是开三矿。那这边的话看起来也没有要走坦克路线，没错，地上主板已经放下，感觉打的没有很针对啊。仁至义尽，真的仁至义尽，没有出坦克，这样不出坦克压过来的话，重组就要被白轰。打的是，我就打的是非常善良的一个套路哦，先赚点人品。那这边的话，我觉得这一轮如果舍弃了这张地图这么好的一个奇葩点位来做压制，我觉得有点可惜，真的有点可惜，因为其实 MMA
的风格就是速开三晃，压先压进波球，速开三晃，然后开始空投，开始靠空投打乱重组的节奏。对，那这一回合哦，升起来看到了吧？应该看到了，应该知道了。有，这已经知道了。其实你这个时间点，刚刚那一波没有接兵重组就有底了，不然那个兵一定是源源不绝的。其实我是觉得可能 NA 想说这张都已经打这张图了，我不需要再用，不让大家看看我的实力，哥不用坦克就可以把你宰了。第一回合实力压制，证明自己是一个顶尖的一个人类玩家，我觉得。不过老实讲，当你打到 ，Ladies and Gentlemen， 当你打到 World Championship Series Grand Final 的时候，你都已经打到最后决赛了。老实说，到了一个最后决赛，你的实力已经是毋庸置疑了。真的，真的，这边哇，这边截得很好啊，这边完全没有直接染掉。不愧是 Life 一个异化虫的一个，一直到现在我都认为异化虫的一个使用 ，Life 始终是全世界最好的。真的真的，单讲异化虫这个兵种，对，不讲其他。不过我觉得小李也不错了，李洛克也不错。李洛克最近已经消失了，他来台湾了，没有消失。他来台湾比赛，他最近的状况比较差。对，这一块其实是真的是。他上次在体能杯时候打 Innovation 让我印象深刻、哦，真的，他被二 BB 还反推回去。你播的吗？忘记了。忘记好，那我们继续回到比赛。而且我对他比较有印象是他 open 的那个，他后面他打败泰甲。哦，对对对对。不过泰甲，我觉得是那个状况不太好。来，我们来看一下这边，继续往前压、哦、下来。其实我觉得在中期这部分，如果烧好都没有烧好、哦，人族会非常的难，非常难打。我们来看一下人口，不过人口这边还在拉扯，还在拉扯。这边被包掉的话，这边要上了，这边上了。哦，这个第一时间的操作并没有完美的一个上好。然后还在拉，还在拉，出伤害之后，他选择拉打，不是选择散兵。上面的机枪兵，哇，上面的兵要被甩完了，冲出要被甩完了。对，还好还好，对，被甩完了。但是看一下人口啊，后面的一个续兵，现在这边 Life 又把人口续了起来。其实我觉得 Life 的毒爆没有什么，刚后面还送了四五颗。有，他其实有撞到一些东西，他有撞到一些机枪兵，有撞到机枪兵，不是撞在你的身上。这边这个围巾二攻二防哦，这边留意到这边 Life 这一回合攻防升得很快，所以现在 Life 这边拥有一个完美的一个攻防领先。哇，这边要被爆掉，这边会被爆掉，这边要直接爆，因为攻防领先，这个部队量是直接就完压。好，各位观众，我突然决定我想赌 Life 赢了，抱歉，我、啊、不好意思，那个钱已经被那个庄家收走了，没有这种事哦，没有在、啊、不能换哦，不能换、啊，这种地图他不打针对要怎么玩啦？这么先让你一局。好，不过没关系，我们看 MA 这边在续兵，我们看人口的一个部分落差。这样看起来，如果就是不打针对的话，光比基本功的话，好像是 Life 稍微强势一点。哎，没有，其实我也没有到强势啊，那个不过因为开局没有赚太多啦。其实关键是开局，啊、因为开局 MA 是打一个比较前压式的一个开局。对，但是我觉得那个开局 MA 是没有亏的。没有，他没赚到公兵就不赚、嗯。而且他那一波没有把虫害清掉、哦，早就防好。哦呦，哇，这个非常亮，有点续起来了。对，非常亮，续起来。那现在这下要缩血，缩缩缩。缩说说说，啊啊！咋秀秀？秀秀，哇！有没有办法？有没有公兵又一上来？哎呀！哦，这个有没有那么都有没有那么硬？都好，都快挤出来了。对，这快爆了！公兵死了七只，对方那边点那个点最后炮来的，利用弹射杀了七只公兵。超扯！是，然后我们看人口的一个部分 ，MA 确实在这一场比赛，光芒这边也追上来了，他现在也是二攻二防，对，二攻一防，现在二防即将在提，但是现在升三攻、哦，但是其实我觉得刚刚那个时机点你没有机会压到重台，其实你这个已经很难出门了，已经很难出门。哦哟，这边绕进来，哎、欸，为什么不敢上？没有，因为他知道机枪兵要回来了，不然你也可以点一下然后往后走啊。哦，这边看鬼雷有没有炸到？他是顶尖的一个人类虫族玩家。嗯，啊，这样他进去他有鬼雷了。对，有可能，等下可能是那个一些。他要冲阵喽，这边要冲阵了，这边冲阵了，要冲阵了。胖子在前面，要来了，要来了。哎呦，后面要稍微拉开，少量的部队先来，那个没有，这是引鬼雷的。少量部队先来，看能不能抓到一些鬼雷，然后现在后面再变。
后面加 B， 哦，不过加边空投不错，但哦，不过防守防守很到位。这边空投三就去送死、欸，妈妈都把你打死。好，就他选择回救，这边选择回救，对啊，这边只是非常回来，非常回来救。不过这边也不用救了，因为这边医药艇打掉就可以直接再回去前面。非常、啊、非常表示很忙碌。这边要反出门吗？反有点没看到意图了，这边有点没看到意图。应该是一定知道了，但其实这边其实就压在里面，关键是虫族只要把人类压在家里面，他家里面的一个虫胎铺设、开光这些东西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科技的一个攀爬，那我们来看这边升放下了干草，他真的完全不出任何一台坦克、欸。对，他没有，现在第一时间没出现，也不用出了，举上来，哇！毒爆十八连发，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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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咚咚。哦，非常这边保存的很好、哦，对，保存不错。雷神还站起来往后跑，哇，来不及上去，哇，不能打狙击了。这边硬被顶穿，那我们来看一下，还有机枪兵续上来，人口的部分差了，哇，从刚刚差30，下差到60，不愧是收贝，哇，真的是一句话就让 NA 输了一个，你赌 NA 赢是不是？没有，我觉得这第一回合吧，你不要急啊，你不要急嘛，好，我们恭喜，哇，这些你讲出不要急。去你假如不要急，哎，直接打出去狙。不是，他完全没有，他完全没有针对地图打，这根本就，这根本就哦，这根本就。对，我觉得没有利用地图是真的是蛮。这张地图你不，而且还是这个点位。而且重点是因为他开局已经走了一个战狼科技，你就直接出坦克就压他了嘛。没错，真的。对啊，你就直接就压了嘛，你。对啊，何必就是打了这么打了这么，就是打了好像在打什么密林湿地一样，什么打语音卫星战，在打什么？对，什么？重点是这个点位没有好好利用，很可惜。打什么？这我觉得真的这个点位，然后这张地图你没有善用这张地图。如果是对角的话，我觉得就对角不一定。对、啊、但是这个点位真的很适合。那个是天梯遇到你都觉得打完就是天梯遇到人类用这招，你都出来就把图先变掉再说。对，你就决定气到不行，暂时不玩这张图。对，其实说真的，从这张地图上选择那个准备一定很少，因为他其实在天梯上已经不常打。对，要不然就变掉。对，这张地图其实冲出没有，其实如果你要打比赛，当然你会留着。只是张九老师讲，就算你知道人类想这么打，你会留着吗？你如果在比赛 base off 你可以 ban 图的底下啊，没有。但是你知道有可能打波七吗？而且身为一个职业选手都要练啊。好，好吧，来，请你念一下这张地图的名称。塔塔雷纳。啊，nice！ 我靠 ，C A T A。你讲了800万次的卡特雷纳。我想说雷欧纳。好了，卡塔雷纳来看一下。好，其实 NNA 的刚刚那场跟 NNA 一般打的比较类似他风格一点点，因为很喜欢就是中期线压一波以后开始两船三控开出去，然后两船医疗艇去空投，但是刚刚那场比赛他的点位没有好好利用的话，应该说他那个点位不适合这样打。对，而且我觉得中期压迫应该是有更好选择，但当然毕竟选手自己的想法。那我们如何进入？我们不管怎样，先进入下一场比赛。好，那我这边卡塔雷纳的地图。对对对，卡塔雷纳这边5点钟方向，蓝色的虫族 life 打得不错，真的打得不错。对，第一回我就打得非常非常好哦。对，因为那毕竟。那个点位很少会有人觉得他会赢了，对，那个点位真的是，这个又是一个好，在我们7点钟方向，人类，红色的人族 ，MMA 哦，一直在想 T 开头的人族选手，请你不要再想了，他已经被 Life KO 了，对，我觉得 Life 今天的表现真的是 Life 这次的一个比赛完全是。让人非常非常压抑，你知道让我有点想到什么吗？让我有点想到，不是让我有点想到 TBA， 就是在王者之路，在这个比赛之前，你根本没想过，而且近期状况 Life 这个感觉是掉出来，就是会觉得 Life 打的，哎，奇怪，最近这一位选手你可能完全不会，因为 Life 在一年前的状态，就一年半前的状态其实是不错的，超强，他连拿5个冠军那不是？对，那个时候真的很强，真的很强，对，那非常后来被针对之后，他就完全就是销声匿迹，然后销声匿迹了大概一年多，你都不会想到他有什么，就是你都不会觉得他会有什么特点，结果。在这次的比赛里面，他一路是真的是一路过关斩将。其实真的，我说真的 ，Life 其实他
很容易被针对，因为他很喜欢打一个前，因为他爱用拱嘛。他的打法是比较前期的，对，因为那时候比较偏前中期的。因为他的善用兵种就是前中前对对对期的兵种。那进入中后期之后，常常就比较看不到他 life 的一个表现。但在这次的比赛，我们可以看到 life 确实是，我觉得打出了自己，应该说打出了自己的身价，打出他自己的风格，对，打出了自己的风格，没错，真的是打得非常非常好。可是我觉得目前有个问题就是，大家就像你说，大家其实也没有很针对 life 去做比赛，因为他觉得，反正有人会帮我除掉他，不是？哎，那时候会帮我除掉他，上会帮我除掉他。对，而且他一路打上来，对手都很硬哦，都很硬哦，都很硬。Rester Sam 都是打重组一把罩的选手，啊啊、Rester Sam， 然后胎甲，啊啊、对，然后这边决赛 MA， 当然他可能也没想到他会打去 MA， 但是 一路上来都可能遇到人类选手，就一定还是会做准备。这两个是有一群职业选手赛前之前预测谁会赢，谁会打到冠军赛的人，应该说谁会夺冠的人。第一名是 Innovation， 大家预测第一名是 Innovation。对对，对是 Innovation 没错，是 Innovation 没错。然后 Tiger 是第三名哦。对，你知道 MNA 跟 Life 两个人加起来有多少人预测他们会赢吗？零，两个人加起来一个人，一个人，两个到底是谁预测？加起来只有一个人，应该是预测 Life 吧，对不对？对，预测。对，因为是零人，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这是一个种族。如果你心中想着人类会获胜，你第一个想到就是胎仔 ，innovation， bumper， 你可能很难想到 MA。对，真的。对，那你会去思考种族，但是虫族只有一个，所以如果你要想猜虫族，八强抽虫只有一个，所以你就只能猜那个。我想说 SO， 你没有那个十六强被淘汰了就不算。你 SO 打输，胎甲打赢 SO。去打出台，去打出 life， 真的很难。我觉得这个就是选手的一个准备了。对，这我觉得选手真的有准备就有落差。然后我们来看这一回合，两边都是裸双开。那这边的话放下三矿的是life， 那 MA 这边的话裸双之后，家里面开始做防御攻势。瓦斯的时间点是蛮早的，第二个瓦斯的时间点很早很早，这个才五分半而已，现在开采第二个瓦斯。对，不过这边因为科技要往上攀啦，那反正两个主打都已经放了嘛，那只是如果你提早放两个瓦斯，意味着就是你不是打一个双裸双之后三开。这个点位你会，如果你是虫族，你会怎么打？其实虫族的这个 life 的这个三换位置放得很危险哦，但是因为也很近，因为很近，那个位置压过来，其实你要做资源，其实会来的。稍微有点小困难，不过我相信其实蛮多虫选手会蛮喜欢开这个位置，那我自己都喜欢开三角形的位置。我想我就知道你要接这句话，不然的话你不会特别拿出来讲。对，那但是我相信 life 应该有他的一个准备。那如果你要开这边的话，重胎就变得很重要，就一样。我觉得开这边有个好处就是可以重胎可以早点扑出到对方家，离对方家最近的。啊，对，尤其是你开那个位，你开那一个矿区的位置，意味着对方空投可能就会直接往那边投。对，然后投你的竹矿几率就会稍微低，除非要从上面绕。对，那这样的话，那个地方其实我觉得，如果从他有铺好，其实我觉得防守是没问题的。那这边好飞进来看得到，哦，又是一样的开局。对，不过他这次一样可以看到，他可以看到想看的，不要回头啊，对，都进来了，都进来了吗？对，都进来了，还是要对都进来看一下，因为这个应该是围巾战机，哎，不对，医疗艇，看到医疗艇了，看到了，哇，直接在瞧，有他瞄到那个地图有看到，但应该说游戏里面他是看到，但是我不知道他本人有没有看到。对，这个本人不一定。你是说王虫有看到了？王虫有看到，但是他不知道他有没有看到。对，他感觉是有，他有在抓那个路线。这个是有在抓路线。好啦，那现在来哦，又被看到了。哇，这个他，你看他王虫是有飞的，他刚是。对，我们来看一下 life 的一个视野控制，有说有多好就有多好。好，那我们来看这边在等。对啊，已经在等了，都看到了，有人是看到了，不知道为什么没有动作。那就是没看到嘛。好，那现在这边的话，无功而返，等于说这个开局 ，MA 又是一个没赚，无功而返哦。连续两场开始打前压，哦，不过这边打的是空，哦，打的是坦克，那应该是双矿一个前压了。哇，这边烧，哇，狗全部着火。对，不过这个没烧爆就没用。好，这边在清制空视野。我只能说这回合跟上回那是战术是不是选错了？他是两边有点颠倒了。对，战术有没有？他这回合打的是一个坦克前压。好，这边要来偷炸吗？因为感觉没有狗啊。这边的话来看一下，有家里面的狗其实往前走还可以直接做。哦，哦有够多来了。哇 ，life 公民亭在44，果然是他三矿。哦，不过刚好遇到对方出坦克，有点。不过他出门了，出门是很危险的。出门了，糗了。哇，不过也看到了。
哎，没有啊，没有，我没有看到。哇，要帮助！哎呀，球了，球了，结束了，比赛结束。完了，完了，完了！哇，哇，上斜坡了，这爆太漂亮。坦克连架都没有机会了，坦克架起来，直接被打掉，打爆！哇，没啊！走远了，还出门，还没有侦查好，直接被一波带走，鬼雷放了下来。哇，不停的接兵，后面的狗也是续到二矿了。对，那我们看看这边二矿着火，主矿工兵也开始逃命，开始绕，对，开始逃命。家里面，哇，这个打了一个是双矿前压，结果被对方的双矿前压一波捅穿，恭喜我们的 Life。哦，不愧是重组，我就觉得 Life 真的很有冠军相啊！哎，我想要，哎，这个导播那个可以先放个袋子给我们的赛评看一下吗？可以看一下。好险不是，好险我没有赌身家。你刚不说你要赌身家赌 MMA 吗？如果如果你逼我一定要选一个，我可能会选 MMA。不过好险，好险你没有逼我，所以没关系。那我再看一下。没有逼你是自愿选 MMA。哇，这个。这真的太扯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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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是说阁下太扯了，不是说 NA 太扯。你的一句话就让 NA 做出一些很奇怪的动作。不是他这个有问题啊 ！NA 根本来乱。你上张地图打坦克前压有说有多好就有多好，你这张地图打坦克前压根本来乱，对不对？这张地图坦克前压到底是有什么好处？你可以告诉我。而且他出门还没侦查，出门还没侦查。开玩笑吗？对。而且空投，你的危险可以在前面绕一下吧。而且他的医疗艇在前面绕半天，没有发现对方工兵艇44。真的。但是当然，确实你有可能没有发现，但是你起码发现对方没有升二本吧？没有他，因为他医疗艇，他医疗艇没有去看他上方工兵了。他去绕主炮，但是他起码应该要看到没有二本啊，就对方就没二本。他二本可能是下二矿啊啊！真是受不了！不要因为我一猜你就各种那我现在再问个更多问题好了。那你现在觉得 Life 会赢吗？好残酷哦！我怕接下来 Life 就被2-2了。我觉得 Life 被倒打呀！哇，太残酷了！你觉得 Life 现在会？我觉得前两回合这样子打完。不行，我不能说换就换，这样太没有人格了。哥有哥的尊严 ，MA， 我对你不要宣判 MA 死刑啊！哎，太惨了 ，MA 写一个惨字，不要这样子，我、啊、我开场都猜 MA 赢了，我觉得我要，我必须要，救命啊！必须要从一而终，好。好吧，哎，这边怎么不会要开始？这个通常进入这个状况，哎呦，完了完，后面有人，后面有人，这不是一个啊，没事没事，这是教练，吓死我！后面如果有什么，我拿出我的，哎，昨天已经讲到天龙八部，我那要讲神雕侠侣了，昨天已经把天龙八部讲完了。我们来讲那个雪山飞狐啊，比较冷门，大家可能看过。好，连城诀，连城诀也可以考虑。雪山飞狐，真的没看过。第二个我也看过，哇。不行啊，这样子我不能这样子换边。虽然说我其实也是很支持 Life 的，你也知道，我哥身为一个重组玩家，你根本就是很支持 Life， 没错，你的行为是很支持 Life， 没有问题的、啊。不行，我觉得不行啊。重点是 MA 根本就是今天这个表现真的是，刚刚那两个人真的蛮奇怪的，真的蛮奇怪的。对啊，他怎么了？就一副猪脚脸，但是来做配角做的事情。对啊，这欢迎来到。冰与火，来举这个例子，还有其他例子，还有其他例子。没有啊，其他片主角都会活到最后，就只有冰与火这个主角就死啊。来了，那个什么你有看过吗？那个叫什么？算了，先放下点位好了。好，你想不到，想不到就不要听了。有了那个。啊，你先放。有个黑球。那个在我们左上角的人族，红色人族。是有点受到诅咒的人族，感觉 MMA 感觉头上有乌云，感觉肩膀很重。11点方向的人族，这边我刚看的话是在5点钟方向的虫族哦 ，Life 蓝色的虫族，对点是一个对点，这张地图只会对点。对点的位置，所以说在这边的话，只要一边出现在左上角，另外一边就应该右下。如果你在右上，对方就在左下。那如果他往下，如果你在右中，对，对，有问题，有可能，好不好？那人类可以黄金矿，你也太神经病啊！可以啦，可以啦，你可以。如果你真的很想要、渴望黄金矿的话，好了，那这边的话，开局的一个部分，目前看起来。已经打了两个不同的战术了，因为这边那两个战术都是被直接被击溃。好，这边看一下 Life 啊，
始终没有选择裸三哦，他裸三战术始终没有。其实我觉得 MA 打的真的是太小心翼翼了，让我跟各位稍微回顾一下，Innovation 打瘦的一个 GSL 决赛 ，Innovation 还有打野兵营哦，有啊，放了两场啊，非常非常喜欢在中间放二。对，那其实我觉得这种战术会让虫族很害怕，而且重点是你一定要放一场，这样他才会对对方就会，而且对方可能就会打慢狗开或是会侦查，对，那这个开局你就会取得一定的经济优势。那 MA 这MA 最近的表现真的是，他应该说应该说这两场的表现，前两场的表现都我觉得太过于。就是真的就是没有，就是基本功，就基本功，就是基本功。可是我说真的 ，Life 看起来是基本功没错、啊、，Life 也没有打个针对啊，他就是一样。没，但是虫族本来就是虫族要打针对，难道就是去对方家门口放个珠宝这样子吗？对啊，然后就被打爆了。对，所以你能够选择虫族能够选择战术终究是少了。对，跟人类和蛇比起来，虫族的战术大部分，所以人家才讲偏中期啊。对，会比较偏向中后期，就是一个防守反击嘛，这大家都很熟悉。所以，好，这边已经在讲。讲一些位置，那这些位置就是让你黄金矿很难开的一个位置。那这张地图人类的黄金矿算好开的、哦，所以算好开的。对，所以这张地图其实我觉得人类算是也算可以打。什么可以打？那每张地图只有一张是人类劣势的地图，你说这张图人类可以打？好了，来这边骚扰一下。张图死神也是比较好跳，很多那种小凸出来的小脚，不知道这设计应该就是为死神而设计的。对，为死神而设计，为死神而开，为死神而生。好，这边侦查一下。那个工兵在躲、啊。工兵，那工兵很忙碌。哦，我到底要不要采矿？哎、欸，他会死哦，他会死、哦。不会，他会变，他最一被打就变。变地刺吗？啊，不，最后炮台。他在射右，他在射右，他想盯到最后一下。哎，妈妈在点，妈妈在点。对，然后过来，然后哎哎哎，看一下，紧要关头，都已经没杀到，没杀到。细做这么久，哎，没杀到，因为如果有杀到左边，会跳出一个工兵被击杀。对，那我们看这边放下巨龙塔，这边要打三开了吗？那瓦斯哦，第二个瓦斯下，那也不是三开。他应该要打一个科技前压，又是一个科技前压。哎、欸，真的很喜欢。但我觉得在打了前两场，因为 Life 本身就是一个很喜欢出异化虫的一个虫族。对你科技前压非常容易被狗包掉。对，很容易，而且前两场的 Life 的一个防守对手的一个空投可以说是做到完美。无论是王虫这个位置，然后异化虫的位置，这些都做到近乎是完美的情况底下，我觉得 MA 想要在这个战术上取得一定的优势，其实我觉得这老在 MA 的围巾，我觉得没有清很彻，常常都是被看到的、啊。对，他围巾没有出去看王虫到底放在哪些地方。对，因为其实上一个回合是因为他先出医疗艇，所以没办法，你只有医疗艇在往外飞，围巾是后来出的。啊，也是。对，那就没办法。那不是啊。那你可以扫、不行不行，你还要又花一个雷达扫描，你太亏了吧？你都已经打科技前压了，你还雷达扫描，你让经纪人亏到爆、哦！要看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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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没有机会看到？啊，又看到，又看到，他当然知道，每次都会看到，每次都看。我觉得运气还是有点什么。对，当然啦，这绝对啦，终究是会有。就这看到医疗艇，不是看到飞机场，也不用看瓦斯了。老实说，因为你看到飞机场就知道，起码是应该就是两个瓦斯了，一到两个瓦斯，当然。有可能是一个，但如果这边的话，这边建筑学院要纯用补给站的话，我觉得，因为 Life 很喜欢独爆狗一波，前面两场都这样。这边在打石头了，对，在敲石头，那这边进来空投，然后这边压过来，看一下，看一下，对，吸引一下队友注意。那这边的话，空投能不能赚到？我觉得依然是这一回合最重要的一个关键哦。哎、欸，是打石头吗？啊、打穿了，对，他打石头，打穿了，打穿了。好，这边色诱一下，这边色诱一下，稍微看一下，主矿这边要着火，二矿啊，又被看到了，而且没办法，这个被看到很正常，不过没关系，不过没看到没有狗啊，对，哎、欸。跑掉，拉走，哦，抓在妈妈身上。后虫，因为后虫可以扛一下。这边有点失误，没有在控。有有有，哎呦，工兵工兵，哇、哦，哎呦，四只，这个没办法，他第一时间拉走一只。妈妈要掉吗？妈妈掉了，哇，妈妈，哎呦，在吸引，妈妈掉了。是什么在吸引 Life？ 但我没有在操作哎、欸。对，这边的话到底是什么东西？难道有观众？很正之类的，都是观众在吸引你。对。哎、欸，这应该是被收贝的话吸引。对，你刚刚是说 Life 会赢吗？没有这种事情，我说 MA， 我依然是从一而终，好吗？从一而终吗？对，我还是走，还是相信 MA。四只就是那个鬼雷炸四只，对不？还有一只后虫，还有一只后虫，对。哎、欸，奇怪，比赛有点大幅，我感觉好像停止啊。时间停止器，刚刚都停了下来，不过没动啊。不过这应该没有问题啦，因为家里面
我最怕是接下来喊 PPP 这样。真的最怕就 PP 啊 ，PP 然后就变黑画面这样。哦，现在然后再往前做一个小压制，攻防再提。哎，都没有压到 Life 的重拍。对，其实前两场都没机会压了，不过这一回这场来看一下，这场也是没有什么在压，这场也是回去空投一下然后就回去了。不过现在部队往前走，现在关键是等下的一个，他还是以空投，哦，还是以空投为主，他没有在压，对，还是以一个空投为主。我来。这来转工兵，烧吗？哦，一只烧妈妈。哦，他在串烧，他在串烧妈妈。对，对，但是烧妈妈其实没有什么用啦，操作都没有，对，非常的精湛，杀了三只工兵哦。不过应该就是多少赚，要给对手一点压力啦。那毕竟我们看现在 NA 的一个人口还领，甚至还领先。拉工兵就是拉工兵就有赚到，不过工兵的数量确实是少的哦。现在这边工兵停在43，应该是一个双框要打前压吗？哎、欸，好像不在状态内，是不是那个诅咒太强烈？诅咒太可怕，不要讲奇怪的东西哦。这张、啊、对这个位置，这个奇葩位，这种奇葩位，一只胖子挡在那边哈。对，再一只胖子来就好了。对，没错，就一只胖子卡在面前。毒霸表示好想好想好想炸，好想炸，好想撞进去哦。这边要操作一下点，对，还有一只工兵带着瓦斯，自以为自己是毒爆，哇！点，刚刚那 NS 有操作的，他是有去点那两颗毒爆。对，所以这边的话，现在这一波应该是哇，这边 NA 这边很 Life 这边很痛苦 ，Life 这边人口已经差30，螺旋的还没好。我的天哪，这个三框要被顶哦。对，这种就奇葩位，对不对？就是要左这种奇葩位嘛，因为。对这种奇葩，对于毕竟要压身家了，是不是？对，压身家了。这种奇葩对于人类来讲就会好打很多。然后再起来打正面哦。对，要直接来了正面。然、哦、后你期待已久的负重胎，轻重胎。轻重胎啊，终于来了，终于来了，终于来轻轻轻。这边其实有一点危险哦，上重胎。不过战狼保存的很好哦。对，战狼这应该说刚刚二狼都没死，那我们来看这边，他可以在前面，毒爆足够的一个输出。啊、对，毒爆没哦，滚了。滚了，滚起来！但是哇，炸不到什么东西啊！哎，人口还差40 ，life 应该要被对 life 这一波应该是要直接被捅穿了、哦。这一波那个奇葩位，对，就这种奇葩位，其实就让你困扰到不行，就是让你困扰到不行，就是让你没办法，一个失误就结束了。好，那我们来看这边直接压进来。当螺旋塔掉的时候，我们还不打螺旋塔，直接走上主矿，直接哦，这边 life 倒了，继续，我们恭喜 NA。终于拿下了一回合胜利，首开壶1-2，终于破解魔咒了。我差点，我超怕人类被4-0的。对，对，就是你害的。我也超怕，你会比我怕吗？你会比我怕吗？想说最怕就我了哦。听说刚刚那个 BB 啊，兄弟跟我说 ，Classic 跟 Hero， 你觉得问九 man 呢、啊？他问九妹说 ：“Classic 跟 Hero 谁会赢？”然后结果，因为一般来说都猜小 Hero 会赢。结果，Classic 逆转胜以后，五分钟后九妹传过来，我觉得小 Hero 会赢。你都已经结束了，结束了还赢，还赢，超猛，真的超猛，超猛。我觉得小 Hero 会赢。只是说，你刚刚好险，你刚问我。你刚刚后来不是又问我一次？我觉得谁会赢？好险我没有改投 life， 好险，好险我没有改投 life， 哦，真的松了一口气。然后就跟你讲，身为一个专业的赛哥的一个预测，绝对是八九不离十。但选手的一个状态难免会影响，但是可是也没有差到太多。这个话不准确啊，对，你的 innovation 跟黑甲不是很冠吗？那两位选手的一个表现真是太令人失望，但是。对，但是不管如何，对这个图真的不好守啦。只能说这个位置真的机车。对，这个图，对，只有这个点位而已可以利用，而且只有那个 timing 可以利用。对，等飞常出来就没办法。对，所以说其实刚刚就是很聪明，就是抓这个时机点。那我们看，哇，泰甲很开心，你看泰甲笑。刚刚一输的阴霾旁边有正妹跟他聊天，完全一扫而空，完全他笑了，露齿 啊，牙龈都露出来了。啊，我觉得啊，我觉得哎哎啊，我觉得你还蛮漂亮的，是吧？我觉得刚刚会出现我电脑内梗一下，好，才会被 life 的狗包到。我其实我觉得这两位选手表现都不错，但是。
对，要不是哥没有进决赛，你看刚刚那个多菜，刚刚那个是我的话，第一场坦克架过去，戴夫不打狙狙，对，怎么可能？那像刚刚那个奇葩点位，我也早就准备好了，真的，我都已经想透透。Okay, so a long series here. 哎，不过今天这边的主播台好像感觉他们有换人了。我以为他很像英杰。对，你讲的是，卡里讲的是华裔 Spider 的前领队。对。现在更升更高。那这蔡甲也来客串，真的是，我觉得这其实还不错哦，我还蛮喜欢。就是每个选手都会上台，对选手来去进行一个看，而且其实最大的关键是什么？当你选手坐在，表示这个选手有一定的英文能力。哎，没有，旁边就是帮他翻译的。哦，旁边那位是翻译，对，那位美女是翻译。如果有问题的话，当然有些选手英文能力，因为旅外的很多嘛，对，有些选手英文能力很好，他可以自己答。如果但是有问题的话，他可以、哦、还是可以问一下。其实我觉得如果有，就是如果选手因为这样，我就稍微练一下英文，然后坐在上面，其实我觉得对于这位选手自己的。我这样想，就是未来的一个，应该说你现在已经是一位顶尖的新罕见选手，那你未来如果有了其他一个语言的能力的话，我相信是的，未来绝对是无可限量。因为其他隔壁棚有一位选手就说他很后悔他没有好好念英文，然后就是他没办法跟各国的人交流战术。对，我这个其实很重要。其实现在交流战术还有其他，就是包含就是。因为你不能一直不可能永远都靠自己埋头苦干嘛，对你交流总你总是知道哪些有奇葩点位啊，说不定他一下真的可能就不知道。对，没错，那你就会有一些可以有一些就是成长的一个空间啦。对对，那甚至是未来这个语言能力也是非常非常强大的哦。而我觉得最厉害的是，哇，你看笑的牙齿都露出来了，真的、啊，牙龈都露出来，何况是牙齿啊？这个。翻译最厉害就是在于他懂韩文、懂英文又懂星海啊，对，这很困难，这个是很重要的。翻译要懂这三个很困难，有人是懂星海，有人是懂翻译，没办法凑。你要找懂英文、懂韩文很容易，对对，你要找懂英文、懂韩文，要再懂星海，要翻出狂战士是非常困难。Zelat， 然后 Zelat 这种，对。他说你用什么拉特可以？你的拉特很强，对吧？拉特使用很强，拉特应该这个词，他如果他有在看一些那种比较。一些应该说小说的类似那种，那你还是有机会，就是有可以讲出类似的什么类似的狂热者之类的，对。好，目前是 Life 2比1领先哦。目前是 Life 2比1。其实 Life 那两场都打得，我觉得算是打得非常沉稳了、啊。他都是二矿以后瓦斯，对，没错，他没有什么偷，没有很偷。像他打泰甲都很偷、哦，他觉得他不偷可能打不赢泰甲。这富贵险中求啊！来第四张地图，环形乐园。环形乐园这张地图，我觉得人族也不是那么好开伤口，很容易被狗。这张地图的虫族非常非常喜欢打双喷啦，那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要怎么打。可是非常少看到 Life 出双喷，对，但是 Life 很少用双喷，所以这张地图我觉得他应该还是会选择正常打的距离还是稍微高一点。那这张地图因为太比较稍微近一点。正常打其实会有一点点小小的危险，可是张那种地图其实我觉得都还蛮坑自己。对，这张没有慢慢的，因为七张地图都会打到了。对啊，对，所以那这张地图我觉得相较之下还算 OK 的一张地图，我们可以来留意一下了，请卡里巴加点位。好，在我们的一点钟方向，蓝色的虫族 Life 表现出色、哦，虽然说不大像是主角脸，不过打起来像主角。其实 Life 也还不错、啊，也还不错、啊、，OK， 对。感觉未来这个合你的胃口吗？是年轻，是年轻，年轻的男子和你的胃口。假如 keep 波马球不是，是你，我指的是还是就是少年时代的那种少年时代出道，对，他非常早出道的、哦，对。然后 MA 当然就不用讲了、哦，这个真的是已经是从哎、欸，他是从一开始自由之翼就到非常成名了，那时候 GSTL 成名的。好，那在我们六点钟方向是我们的红色的人族 MNA 哦。欸、那其实这边的话也顺便可以讲一下，就是刚大家可能很期待什么泉水沟对城市化，我只能跟你讲，这两位选手都不可能，对，这两位选手都不打这个，尤其是他不打机械化，对，而且其实通常你会遇到泉水沟打机械化，大部分都是因为人类去打了机械化或是城市化，然后虫族才不得不使用就是泉水沟跟他做应对，对，那因为 MA 这位选手很不喜欢。
使用就是程式化和机械化。我相信看过 Life 的选手过以后，大家应该知道没什么看头。你看他打这次敢打上，他没有打到谁，没有打上，他打到主播的，他只打到主播的言语能力而已。没错，他这最强大的就是，对，就是击败你的膀胱，攻击你的膀胱，真的，真的。这边要看到，他有看到。他有看到，有看到吗？他有看到吗？有看到了，看到他转向，但是他可能会直接裸衫，对，直接裸衫，直接裸衫。对，当你侦查到了对方的一个裸双，自己就可以裸衫了。而且刚刚应该是没有看到王啊，没看到，没看到那个公屏的位置，视野看不到。所以其实这个就是小小的运气。那第一点寻到，然后又发现就把这个战术，我觉得小小的运气，但是这个就可以为自己带来一定的优势。其实我觉得这种小小运气，应该不有时候不一定是偶然啊，有时候会是有时候会是那个赛评上面造成，造成某方比较衰，请你不要再想奇怪的东西了。对，没有啦，其实我觉得该做的都要做，然后就让运气决定。对对对，對你一定要做，应该说东西都做到好，然后接下来有些东西就看天。对，就看天。对，可是你一定要去做，不然的话天也没办法帮你。这个如果我们用一句古文的话，叫做尽人事，听天命。对。我怎么突然间在讲什么奇怪的东西？哎、欸，这边还不知道，因为这边还不知道他裸上。对，因、欸、为、欸、他还在做，对，他还做掉，他在做掉，打得很小心，但因为已经被看到了。好、哦，来来，看到看到。不过这边上去就可以看到主矿的一个开局。哎，不过他哎，他以为、哎、他以为他是正常、啊、他以为那是异化虫。不过确实，如果他出异化虫也可以出了，因为其实画质已经好。不过、哎、没上去看，哎，应该是不会去猜到这个三。其实应该要去看一下三矿、哦、太先入为主了，因为前面三场的打法完全。哇，这样对于 MA 来讲，我觉得这一场也是很难打哦。唉，对，只能说 MA 衰啊。对，衰的不是，衰的不是自己的战术的问题，是运气，运气这方面却由收贝来决定。怎么可能？对，这边 MA、欸、还是完全不知道、哦，他还是要打一个科技前。MA 的打法其实都就是很明确啊 ，MA 最喜欢做的就是空投啦，对，反正他始终就是打一个多线空投，这是他个人的一个特色，对他个人的一个特色。那城市化就没办法秀多线空投了，所以他就没有办法。他最喜欢的就是生化部队要配多线空投。他正面来讲，他的一个正面营运确实哦，我觉得他的一个正面单以正面营运能力，他确实可能不如大家很熟知的，例如说 Bumper 或是泰甲这些选手，对 Innovation 这种选手，但是多线空投，对，但是他就是强在他的一个多线骚扰一个能力，这是他个人的一个非常强大的卖点。不过前面那几场是没有表现，对，没有发挥出来的，没有发挥。不过三回也是可以说利用空投获胜了，可是那没有那个点位也是没办法。对，那张地图也是，不过这边又要被看到。对，这个这是没办法，交换的时候被看到，这被看到女妖在身影。不过这个只能说，我觉得这个是纪律，就是机枪兵在打你，你都要飞进去。就算他打你，你都要飞进去。不是我取消了，取消了。我不是说 M A 问题，我是说这个运气实在是不大好。你这个是进去侦查就会看到了，好不好？不是，我说他飞到位置啊。啊，那个这个很正常，一定会往那边飞，因为这张地图的腹地不大。在这个矿区，这张地图的矿区腹地不大，所以其实你飞的位置就是你能选的地方，你能盖的地方不多。不过 M A 可以放二矿后面。二矿后面，那你那个王虫一定也会下去瞄一下。对，那这边的话，我们看到女妖的一个隐形是取消了，所以这边女妖是没有隐形的。这边部队往前压，第三个主堡还没放。这边感觉倒是想要骗一下，他想要骗一下、啊。对，绝对是这样子。反正你都侦查了，都被你看到了，一定要骗你一下。不过感觉他没有受到欺骗，有还是下了，最后看还是下了，这是必须的，因为你不下就会被骂。反正没差嘛，都才一点点钱而已。前面都裸删了，还不下这对空炮台，然后被这样被打爆，会被观众虚报。对，会虚报，就有时候看到了那个，对，有时候是这种就是舆论压力。对，原来不得不做，就是觉得好像他应该是骗我，但是还是不得不做。对啊，没有啊，其实也是预防一个保险，对方都做给你看了，你还是要接受一下，骚扰一下，来看一下。这边应该赚不到东西，应该是赚不完全赚不到东西哦。像黑甲，如果是黑甲的话，黑甲一定会出两只女妖。如果他要出女妖的话，他一定会出两只女妖来控图，不管他有没有赚到。对，不过这边选择走的是坦克了哦。这边看起来，哎、欸，是坦克吧？对，坦克。可是
我觉得你没有完全没有限制，然后要裸张开，这样子中期的话，重胎扑射会非常快。对，刚刚看得出来，其实 MMA 对重胎的限制是一直没有在很强硬去骚扰对方。对，因为他其实打法比较偏头空头的一个情况底下，如果你是偏正面做压制的话，其实你就会出现轻重胎了。必须要。对，那因为你比较偏空头，所以其实那在重胎上的一个。选择清理上就比较没办法，因为你去空投正面部队就少，你要去清理有点冒险。那现在这边三挂还是没开，但工兵是47，这边看起来是要打一波的一个样子哦，因为工兵其实补的数量没有非常多，地上数量而且你看到对方早早就补好，虽然说是你瞄才飞过去才看到，可是早就已经三晃都已经踩成那样，你可以看一下他矿数，对，剩的金矿量你就知道他大概多什么时候开了三矿。这边是不是要应该是要来压了哈？我们看开一下四矿，开一下四矿就一定要打了。哎，不过清一下三矿，空投，空投两台坦克，应该是要找位置压，应该是要对。这张地图四矿不好开哦，这张地图四矿很容易被坦克加奇葩位打。哎哎哎哎，两空投，两船空投，这个位置围巾一直有在清，围巾一直有在清，那这个对，那这个就是关键。那正面我们来看，正面毒爆也在变，不过他的确是他没有出门哦，他真的没有出门。哦，来了，哇，完全被抓到，完全被抓，这完全是。这完全是智商压制，就知道你想干嘛。对，因为这十一分这个 timing。对，那你这样子时间被拖到，等于说你正面没办法压，这时间点有点尴尬。其实正面出去会非常危险。螺旋塔已经快完成了，我觉得这个完全没有 timing 完全是这个 timing 已经有点稍微小小的过了一点点，但是我觉得还是可以打，因为你不能不打。这你只能打，因为你也没开三矿，对你也没开三矿坦克哦，哇、哦、这塞哇再走，再起来，好坦克应该正面部队要往前压了，对来了三坦克前压，有没有有点怀念？这不是传说中自由之翼的战术吗？三坦克前压，不再配其他，就是什么部队要回一点了，对对对，你要有一台围巾，然后对还配空投，还配空投。这个位置不过没有工兵啊，这骚扰不到。对，不过这个位置的空投很强，因为下面有坦克在做资源输出的情况底下，这个要再起来了，再起来。好吧，坦克在那轰，不过坦克应该要轰毒爆，对对对，要控一下，稍微留意一下。不过这边坦克还上已经干涉了，但是就这个，我觉得继续在那边拖不是办法、哦，因为这个矿区是四矿，对，对于虫族来讲，还有三矿营运已经比你两矿营运来的强。想要绕狗，不过家里面的部队是够多的。哦，包上来了吗？哦，这边包上来，飞糖也过来了，部队散开。我们来看这边，哇，这个这两个六区矿家直接过来。哦，不过这边四矿打掉，好，可以稍微拉回来，但是我们人口还是 Life 领先。不过现在是 Life 急了，现在 Life 好像不知道可以打哪边，因为对主矿守得很好，那边又冲不下来。让这边大量部队出来，虽然说人口是 Life 领先，但是工兵领先20支，所以其实单以部队量来说是好。这边还是有哦，这边还来闹，还是有骚扰到一点点，相当不错的一个骚扰哦。双方都是一攻一防，被打掉蛮多工兵，被打掉10支工兵啊。对，工兵死了有点多，9支。9支工兵，哎，数学不错哦。9支，对，因为左边写给你看是眼力不错哦。这边直接冒完上床上，有点被炸，很惨哦。被炸，不过还好这个部队量还行，还行。再往前顶，坦克还活着。对，坦克还活着哦。再往前顶，趁你变毒爆的时候，一定要把你再来。虽然在重胎上面，不过因为数量感觉部队量够多，飞糖回来支援，但是好像打不太赢，飞糖要逃了。飞糖赶快走、哦，不要飞糖要逃命了。不过慢慢人口。被拉回来了、啊，哇，这个被炸失误了，哇，这个被炸，这个失误很严重。我们来看一下这边飞糖又过来，这边要被吃光了，那这一波打不下来，因为，哎，等一下，后面又接上来，但是坦克已经要坦克做支援，哇，医疗艇的数量真的是，但是没办法，真的没办法，这狗跟毒豹加起来就把你淹死了，对，直接就踢哦，上去吗？没有用啊，那个我硬点，这个真的是非常非常漂亮的一个操作。Life 这边的意识非常非常好，这边选择硬点，说了不对，死光之后，这边要不要打？是不是要？啊，打了啾啾！哇，真的完全在说你全家全部的 PB 压 MNA 是不是？没有，我没有下 PB， 不过全部哇，只能说 Life 现在已经来到赛末点，3-1，真的，而且非常快哦，比赛节奏非常快，比赛节奏非常快，因为机械化啊、因为都打生化部队，所以其实这个打法就是一個。其实刚刚那两船，如果我不知道什么，是不是有股名利让那个被定住了？那两船机枪兵被收贝的言语定住了，
没办法移动。那我觉得 NA 的一个这个战术是完全被发现，他刚刚已经清得很漂亮，对，他对手就是知道。但是最后一波，我觉得如果那两船保存好，上一要艇或什么没有被炸掉的话，我觉得有可能机会顶穿的，是有机会顶穿的。Life 真的很猛 ，Life 真的很猛。而且如果两边都是没准备的话，就是完全临场反应，就是基本功，对，这辈子累积的功力都要释放出来。不过我觉得刚刚有一个比较明显，就是 MA 的三框一直没开，然后我们有看到 Life 的狗一直在看，他一直在发，一直在看，一直在看，就觉得你三框没开，所以你一定想要打我。所以其实确实就是 Life 的一个防守，确实是他会去做这样的一个防守，其实是有他的缘由的。那我想问一下，像比赛进行到这样子的话，你愿意专赌 Life 冠军的吗？毕竟3-1了，3-1了，这时候不行，我跟你讲，这个时候我觉得你是想早点回家休息。我觉得不是讲的，但我真的觉得 Life。老实讲，这前面几场打下来了 ，Life 很明显的实力是比较强一些的。是的，所以你愿意赌 Life 冠军？但是让我仔细思考，我很怕你这样一讲出来，我们要再多播三场，因为直接一个倒打，直接4-3，我真的很犹豫。好啊，好啊，做决定了吗？要来了吗？下一张第五是什么？下一张，你不要再问这些尴尬的问题。我觉得 Life 好了。都已经3-1了，没什么，没有道理。哎，下张地图是 Life 选第五张，好，第五张地图是 Life 选的唯一一张的重图哦，密林湿地是不是？是的，这张地图就是 Life 夺冠的一个暗号，密林湿地绝对是 Life。哦 ，Life 布局布这么久，他知道前面是会是3-1，最后一场对这一回合密林湿地结束比赛，一个完美的一个 ending， 然后最后是有重组夺得比赛冠军，然后。很合理 ，buff 神曲，同组夺冠 ，buff 神曲应该不至于到，应该不会有吧？因为最近要准备上那个虚空之影，可能平衡线的调整不会。好，我赌了，赌了吗？赌了 ，life 赌 life 赢，现在全部全身家当转赌 life 赢。对，麻烦那个荷官把那个钱退来给我，我要导播压 life， 导播再给他再提2000万给他。我觉得。也没有道理，前面几场这样子打下，而且这样是重复的。在密林斯蒂 ，Life 没理由输，没理由，没理由，真的没理由。这个我完全看不到，就是完全没有败因。我的内心当中已经跑了大概200场他们两个模拟战，各种战术的一个演练，各种那个对决。但我觉得 Life 如果没有什么，200场你会赢几场？会赢200场。应该最起码会赢个大概130场，对，100，我觉得有机会，甚至130场应该有机会。以今天一个状态，所以我各种那种演练模拟，我觉得等一下这场比赛 ，Life 会直接夺冠。已经在准备奖杯了，已经在奖杯了，奖杯已经要准备好了。哦，大家已经在拍，想说待会要各位观众 ，Life 手中了，各位观众。大家准备好迎接 Life 夺冠，我们重组玩家们的骄傲。上书大人真是机灵，凤凰老吹牛王岛，佩服佩服。今天这种 MA 这个状态真的是让人不敢恭维。那没有，我知道为什么，他可能在比赛之前有那个有人预测，不是有恶魔来找他交易，就是你要把你的天赋点在哪，全部压在没有点在 VT 和 VP 上面，我不会打到重组。我觉得完全是赛前有人预测，没有这种事情。我觉得这一回合 Life 优势很大。其实冠军赛会这么感觉会比较快，最主要是因为没有断线，真的。大家想说奇怪，今天的这个比赛真的有点快，怎么那么快、啊？对，怎么昨天打到下午1点？对，结果因为没断线。好了，我来报一下点位啊。好，这边在蓝色的虫族右上角 ，Life 1点钟方向，蓝色的虫族是收贝预言就在这边会夺冠的冠军人选。没错。这边也是赛末点的啦，这边赛末点。好，这边左下角红色的人族 ，NA 哦，我差点讲错了。不是，这张图刚刚那个 Life 放了那个铠甲大招。对，你觉得他会再放一次吗？我觉得这张地图他唯一赢的机会就是放招。不是，我说 Life 放
配甲大招。好，来吧，那么我说这样定，我觉得 MA 应该可以考虑要放招，要放招，应该要考虑放招，对，因为我常看有人在啊，他又没有放啊，可是他的赛末点完全在哥的一个掌控之中，因为 MA 就是不会放招。那我觉得一个人类选手如果不懂得放招，他就少，他对于冲突压制力就少了很多，他就不是人类选手，不是他不是说不是人类选手，毕竟他是人类，对，但是我觉得他的压制力就差，你有没有看到 Life？ 如果他放招 ，Life 就守住了。哎，是的，因为 Life 应该也想到，对 ，Life 应该就觉得他会放招，所以其实这是一个智力的一个较量。可是我觉得有时候选手除了智力，就是跟比赛之间，他会选择就是他熟悉的招式，他宁可在赛末点，宁可输在自己熟悉的招式下，也不要放一些奇怪的招式输掉，然后回去啊，早知道我就正常打就好。没有，他正常打已经输三场了。容我跟您说明，他正常打已经输三场了。对。好，那这边的话 ，MA 应该还是选择他的43，哎，43，是43。对，他的瓦斯塔很早看，所以他这一回没放招，看起来是聪明的。乌赖普这边也是乖乖手。对，大家讲哦，这个比赛我刚刚有稍微看一下，这个比赛奖金第一名是10万哦，美金哦，就是300万台币，300万哦 ，money all money 就是这一刻了。所以这时候是你手会懂还是赖福手会懂啊？这个我都是报到奖金的时候才会懂，因为下巴在抖。哇，这个奖金啊！不过这个时候其实我相信选手都是惯战沙场，而且他们可能甚至他们知道奖金，但这个时候他们可能不会去想到奖金。真的不会，绝对不可能去想到。对，没有必要。那一花虫还溜过去，哦呀，这个心机有没有中？这个，我是觉得 NA 真的蛮衰的，不是我在讲。那这边走了一张，不过因为家里面有先出一支奖品，不是直接换。那这边看到死神直接回家，他知道对方想干嘛。而且 NA， 死神直接回家。对，他死神直接回家。因为一支枪兵应该是可以啊，一支枪兵而已哈。那这边要，他想把死神拖过来，可是他还是会死啊，太伟大。对，这真的太伟大，就是拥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情操，不愧是情操姑娘，真的，真的是太伟大。好、oh, 啊，守住，没有问题。死他一个，没有死公民，其实是比较好。太残忍了，讲这种话，你是不是人啊？死他，对，死那个死有轻如鸿毛，重于泰山。前女友跟女友掉水里，不要问奇怪的问题。听说之前你在 Facebook 贴这个问题，害我困扰了一个晚上。因为想必您的女朋友有相同的一个问题想问您吧？听说贝塔你要去，听说贝塔被烧了。而且贝塔还答错，贝塔还说他答错了，不好意思答错。这个怎么可能答错？他真的答错了，他说他睡着了，他答错，他睡着了，说梦话答错了。他答错。我讲这个怎么可能？这个还不是就是大陆发生奇怪的事情，就要造成大家困扰。好，这两只狗很风骚啊。对，又来两只。又来两只。哎，那这边死神又回来，死神很忙碌。死神忙，死神不能正常。死神被狗困在家。对，一走就回来。好，没有问题。今天三框放下来，来我这边很沉稳，两边都打很沉稳了，不停的在争吵。对，两边其实真的，因为毕竟赛末点，赛末点，毕竟是300万跟150万的差别。对，这个落差其实还是有的哦，就差150万，就差150万。对，这不是开玩笑的，最有价值的一场。最有价，真的是最有价值。对，应该今年度最有价值的一场比赛就是这一场。就是这场。对，哎呦，遇到。好，还是要看一下，有没有这边要留意哦。正在提狗术，瓦斯还在挖，那意味着，可能是毒爆之类的。对，意味着对方的一波。哦，这边这个位置卡得很好。对，卡得非常漂亮。这边硬转，还要转。再烧妈妈，不要再烧妈妈。哦、啊呀！不过杀了几只，这边应该还是有杀到一些工兵啊。不多。对，应该不多。目前工兵数是赖福是领先两只。哦，杀了七只，还可以啦。杀了七只，还行、啊。还行。这边还行。狗虽然好了，毒爆虫草也要好。这边应该是要做压制，我们后面在爆狗。那这一波的一个压制，哎，有看到，哎，一定有看到刚刚那个，侦察就在挖瓦斯，哎，这边要下，不会没有碉堡吧？哎，我看到，但是没有下碉堡，就等于没看到。我觉得这个完全就是名利的问题，这完全没有了。我跟你讲，这一场来认真讲，哥，刚刚我已经跟你讲演练，这大概是我在演练大概第56场的时候有发生这样子一个状况。你说现在才下碉堡？对，那这个时间点应该是好来侦查，很有可能就是来侦查伤，会吗？还在流，还在流。哇！不。各位观众，要不要往下看？哎哎哎！运气真不佳、啊。
不是，这已经不是运气问题了，这个完全就是你们就是没侦查好。哦，看到好、看到这个也 OK， 看到这个也 OK， 应该也知道他是要来了。好，后面补碉堡啊，先生。你知道刚刚泰甲是直接立刻放四个碉堡吗？对啊，就是直接放啊，这个还有什么好挑的？这个就是碉堡海直接下来。哇，这边比赛结束了。对，这边直接下来。后面的狗还有包道、直接走上去，直接哎、公民表示很危险，对不起，哎、奇怪，感觉这边操作有点奇怪哦。哎，不过这边上面要硬挤，这边操作有点奇怪，这边感觉被收费明道了。他破口，没有，这个我跟你讲，你就不要想太多。这一回合 life 优势很大，很大，真的很大。对。都炸弹圈挤进来，全部进来，断出冰点。各位观众，十万已经在 life 眼前飞了。啾啾！哥最后还是展现了一个专业赛评的一个预测，谢谢。你是说在3-1的时候有个专业赛评预测吗？不管，这状态真的太，这个我觉得那个太假，真的是。奈夫夺冠真是跌破众人眼睛。奈夫夺冠真的是跌破众人眼睛哦，真的是完全。但是重点是 MA 到底这个。打 life 真的是，我只能说 life 的一个实力真的太强悍了，真的是 TPA 哦，真的让我想到 TPA。对，真的是，完全是前面你真的没有料到，前面的比赛完全没有料到，你完全没有料到 life 会打得这么。因为重点是所有都他遇到的选手都是很会打重组的，对他真的是一路打上来完克所有人，然后最后是真的是以压倒性的实力啊，真的4-1，我相信泰雅在下面看就想说。的确是4-1哦。泰甲讲说，如果是我再上去的话，他能摸到这座奖桌的奖杯的一根汗毛吗？对你摸得到吗？对啊，绝对是除非我允许你摸。对，对，这真的。不过我们冠亚，我们恭喜 MMA 这边，这边拿下亚军。恭喜 MMA 拿下亚军，你是不是人、啊？赖普这边拿下冠军，真的，我觉得真的是太失常了，这个表现。这很失常，真的是很，真的是。真的不是很好了，我说，这个表现真的是，不过这 life 也算松一口气，很开心，恭喜他，非常厉害哦。已经确定这次的一个比赛确实是冰火之歌的一个，不过他第一次拿到，决手冠军的时候，他是击败 MVP 的啦，也是打败人族。对，是。他对人族，但是那个时候他确实是打人类很强，真的很。那后来是真的被玩客。后来是被大家都知道他风格、啊，对，后来大家都知道他风格，初期都盖大量的二郎来做压制。我觉得全世界都知道他风格，就是 N A 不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他们不同区，真的。对，可能比较不会有就遇到 Life， 不是，不是啊，他都已经成名这么久了，他从14岁打到现在。对哦，这不是太假的妹吗？为什么排在这了？女人就像是啊，不能这样讲，这是我外国朋友跟我讲，他说女人就像是台风一样，来的时候又湿又狂野。走的时候会带走你的车子和房子。你哪来的外国朋友？真的外国朋友讲话讲这么实在，好了好了，不管怎样，我们让选手他们来去做访问。那各位观众，那你们可以继续看选手这个访问。今天有表演赛？我不确定，因为我昨天有，今天不知道有没有。今天不确，大家可以稍微留意一下，或许是有表演赛。不过不管怎样，大家可以来看一下。我也以为他要亲下去了，大家。大家下次见，谢谢各位，大家谢谢大家的收看，大家晚安，拜拜。我是 Solo Rush， 旁边是 Kali Rush， 谢谢，拜拜。父母님에게도감사드리고희망들에게도감사드리고팬분들에게도감사드립니다 Fan says she knew you had it all along. Life says that this feels like a dream. He actually did not expect that he would be the BlizzCon champion of 2014. He just feels like he had to take it one game at a time, and he somehow got to this stage, and he is the champion. And he wants to thank all of you so, so much for him so hard. And I know that all of you have been here in the crowd and upstage on the second floor as well. Thank you so, so much. He thanks you guys, and he also thanks his teammates and life. Just, if you can, one word in English. For your fans who have been cheering for you, 영어로한마디만 Thank you, my fan. Ladies and gentlemen, one more time for the 2014 StarCraft II World Champion, Starto Live! And that is it from the 2014 WCC
UCS season, the 2014 year has been fantastic from start to finish, but it has now come to an end with the crowning of our world champion. We'll be back in 2015 for more WCS, of course, and this man will be back to defend his title. Our thanks to all the commentary team, the observers, all of the production and admin assistants backstage, and of course, our big thanks to our sponsors here at BlizzCon and Blizzard. Is for you guys, because without you, without the guys that came down to the Anaheim Arena and tuned in all around the world, this would not be possible. So thank you very much. We'll see you in 2015. Well, I guess it's all finished. Life is the world champion. An unbelievable series. It's strange to think that he was a bit of an underdog here out of all the players that we were talking about during the round of 16. Players like Sue, players like Zest. But he persevered, one of the few Zergs to get this deep. And in the round of 8, the only Zerg that was left, he overcame all odds, and he is your champion. I mean, there's so many good players at the top who are relying on their teammates, their peers, to steal strategies from, to get input from. Life played his own style in that semifinal against Teja, and then in the finals against MMA, doing really bold, huge, unique-looking Ling Baneling all-ins. I mean, that's a tough spot to be in. Not even ready for the finals. No chance to prepare. On-the-fly decision-making by Life. Just incredible. Just beautiful play from start to finish in this grand final. Starting with the first map, actually Deadwing, you know, we talked a little bit about it. We didn't really know what to expect. And in the end, I kind of predicted what was going to happen. You know, he tried to play an economic game against an MMA who basically said, well, this is Deadwing. What is my opponent thinking? He likes to play aggressive. What can I do that could be good against either aggression or greedy play? I'm going to make a lot of units. If my opponent's attack, I'm going to crush him. And if he doesn't attack and plays an economic game, I'm going to be the one attacking to try and kill him. And in the end, the attack did okay, but just maybe not enough, I guess. Yeah, I mean, the general theme behind the best of the 5 games we did see is that we saw a lot of aggression coming from MMA, and Life simply reacting to it in every single game. Pretty much just about every game except one, I think we saw 2 base timings from MMA, and it was up to Life to scout this out and to defend it, and then simply counterattack and all in many times. It was It was pretty brilliant, I have to say. I really thought, I just can't believe it was Life versus MMA in the finals. We all got here early this morning, and we've been talking all day about who we thought was going to win, who we thought the favorite was, and we were doing this also in the round of 16, talking about, who's the favorite for this, who's going to come out on top. And it's been a tournament that has had a lot of surprising results, and I think one thing we can all take away from this is the importance of never counting a player out. Both MMA and Life were two overall underdogs, and it didn't matter. What mattered was they trained hard enough, they practiced their strats, and they remained focused and confident when it counted, when the game was on. Yeah, I mean, I don't think it can be stressed enough how hard it is in this format to process being in the finals. The round of 16, you had over 2 weeks to prepare. Round of 8, you had 1 week to prepare, and you kind of had a good idea of who you were going to be up against in the semifinal. But the final is always, in this tournament, unpredictable. You don't know who you're going to play against, and everyone had such a big range of styles. I mean, it cannot be stressed how hard it is to enter a finals in that circumstance. Actually, if you continue with that, for the semifinals, you had 1 day to prepare, and for the finals, you had just a few hours. Yeah. It kept on decreasing. <It's pretty laughs> I mean, you had like 15 minutes if you were the guy in the second semifinals. Like, you just go straight into it. It's pretty remarkable. I think one thing we want to take away from this as well is that the life span of the career lifespan of a pro gamer is generally not too long. A lot of people burn out. It's a very difficult career to follow. It's very tough. A lot of them become commentators afterwards. Good choice. Too old. But
On a serious note, you know, you think about this tournament. This tournament takes an entire year to finish up. So obviously, no pun intended here because the guy's idea is life, but in one's life as a pro gamer, this is such a rare opportunity, such an almost impossible thing to achieve. And I can only imagine how incredible it feels to be life in this moment. And as this whole year wraps up, and the final chapter is written, and we're going to start the next year with WCS 2015, it's got to be an incredible feeling to leave this knowing that you are undoubtedly the world champion. I couldn't agree more, and that makes it so much more impressive once again, because we have so many amazing StarCraft 2 players, but there are very few who can do it consistently over time. Life, he started in 2012, back then defeated the best Wings of Liberty player ever in the finals of a GSL, of course MVP. In 2013, he was amazing, won multiple tournaments, won the very first tournament of Heart of the Swarm right after the game was released, and now, like, more than 1.6 years later, you know, more than 18 months later, he wins the biggest StarCraft 2 tournament up to date, and I mean, that really says something special. You win the first, and it's not the last yet, because we've still got a Home Story Cup, we've still got an amazing DreamHack, but that is just so impressive. That really got to show, comes to show what an amazing champion we have. It really does, and I guess this is where the story ends here for this year. We have a champion, it's life. Well done. He undoubtedly is the best in the world, and this means that we're going to start a new year next year. So if you are new to WCS or StarCraft 2, definitely join us next year for 2015 WCS. For the rest of the guys at the desk, the staff here, everybody at Blizzard, and everybody watching, we love you guys. You're the best. This was the WCS Global Finals here at BlizzCon. Good night. And his armies were waiting. Your warriors. They begged for death. Your lands are mine. Your body is broken. You have nothing left. Say the word, and I will end your
was certain that Gromash had given up, was ready to die. The body, after all, had grown so weak, had become so thin. Say it. Say the word, and it's over. This wolf still has teeth. From that day forward, the Warsong rallied to the banner of Gromash Hellscream. The Warlord. With the Iron Will. To me, BlizzCon is community. Welcome to BlizzCon! What you're seeing here today is just the beginning. None of this stuff exists without the participation of the community. We are excited as hell. It's when we get together with the people that actually, you know, live and breathe these worlds that we build. We couldn't do anything that we do without the support of our players. Just the beginning. None of this stuff exists without the participation of the community. We are excited as hell. It's when we get together with the people that actually, you know, live and breathe these worlds that we build. We couldn't do anything that we do without the support of our players. Cannot hesitate, my king. The Iron Horde must be stopped. You speak only of their savagery. But surely they are not all monsters. There was one. Durotan. His clan prided itself on suppressing rage, for they knew that those who succumb to the beast within become their own greatest enemy. The clan was named for its kinship with the snow-white frost wolves. Together, they hunted the mighty Clefthoof. Every winter, the Clefthoof would migrate, and the clan would follow. But one year, when Durotan was very young... Mother, they're leaving. You've got to wake up. His mother, Gaia, had been bitten by a Driftlurker. Those who suffered its bite fell into a deep sleep, and few had ever awakened. We can do no more for her! If we don't go, the entire clan starves! Or worse, the guard will be hungry! And you want them to feed on our mother? Father wouldn't leave her, Gunnar. And neither will I. Father would know we can't carry our dead with us. Our dead! Calm yourself, brother. You know what your anger can lead to. While the others are gone, I speak for the clan. We leave now! I'm not going. The
days passed. Durotan remembered the lessons his mother had taught him. And with the aid of Gaia's old wolf Stormfang, they survived. Mother, winter is setting in. You have to wake up. Wake up! Orc and beast alike feared the Garn. Great black wolves. Among the most vicious and cunning predators on Draenor. Durotan and Stormfang killed the lone wolf. But Durotan knew that the Garn hunted in packs. And with the setting of the sun, they would attack. He prepared to make his final stand. Mother, they're coming for us. You have to wake up. Durotan fought. He fought not just the Garn, but the rising tide of rage within him. Durotan was driven to the brink, and in the heat of battle, bloodlust claimed him. Anything that moved, he killed. I can see that you shed blood to protect me, but I would rather have died than know my son had become a beast. Durotan wore Stormfang's fur until the end of his days, a constant reminder of the old wolf's courage and loyalty. But a reminder also that even the most noble of orcs may fall prey to the savagery within.